Hello， 大家好。那今天来一镜到底开箱影片，跟大家介绍这组香港知名情趣品牌 Nalong 的金属细胶聪明球。那我也还没看过实体，那我们现在就让镜头一起跟着我们大家一起看它的实体如何。那这组商品我会近视，因为我看它的介绍啊那些，我觉得是一个很棒、CP 值高的商品。我卖的商品都是我亲自挑选过的，所以基本上我的老客人、老客户绝对都会信任我的。好，我不会像一些卖家为了要赚钱去夸大、去唬烂。哦，我真的不会。赚钱是很重要，可是诚信更重要。好，要开喽。好难开哦，好开。好，我们来看它的实体了。那它金属球的部分是一个蓝色，一个金色。那我是觉得它这样子应该是有一点在效仿瑞典 Lelo， 两个重量。那它的部分的话，蓝色球部分是40克，然后金色球的部分是30克，所以它单双除了有单双以外，还有重量不同，所以很适合新手去做调配去训练。那它下面的部分我看一下哦。它的下面啊，还有送一个收纳袋，那收纳袋还有它Nalong的那个标签，那个 mark。那其实建议说，用完、清洁完、消毒完，收到里面，放到衣橱里面就可以收藏得很好。然后里面还有一个使用手册，有教您简单的如何使用聪明球。OK。那我觉得这组我这样子经验看过来是品质来说是没有问题的啦，它售价也没有很贵哈。比 Lelo 还便宜不少哦。那有兴趣的话可以找我看看。那我觉得啊，这一种聪明球来说啊，讲一个重点，很多女生问我说，聪明球到底会不会断掉？那我们来看一下哦。我这个都是即兴讲的啦，所以没有稿，所以有时候会想到什么就讲什么。细胶材质哈，你可以看一下，来你看我这样拉都没有断我拉那么大力都不会断的。那正常也不会拉那么大力，所以真的不用担心啊。它这个韧性真的很好，全细胶材质 ，OK。好，那我觉得很漂亮啊。不管是送礼，不管你看它全礼盒包装、封膜，不管是送礼物还是自己用，都非常适合。那聪明球啊，除了要搭配润滑液以外，还是建议说大家要去搭配玩具专用的消毒润滑液，玩具专用的消毒清洁剂，那这个我也有卖，然后都是进口的。那有需要的话，都可以再跟我另外询问。好，很漂亮哦，真的。好，谢谢。